欢迎来到 JH 生书电台，重生唐三，作者唐家三少，第298章暴风雪。所以这2天唐三和武兵记研究使用的，就是他们以前也曾经摸索过的一种范围攻击异兵风霜属性暴风雪。暴风雪的主导者并不是武兵记，而是唐三。而这一点是所有观众以及他们的对手绝对无法预料的。武兵记需要做的就是不断释放出自己的冰元素，制造冰雪，让其中的部分雪花具有宛如利刃一般的威能，剩余的就都交给拥有9阶巅峰精神力的唐三了。此时的唐三就在这漩涡的中央，双手张开，眼中闪烁着淡淡的金光，身体周围则是青光缭绕。别说是敌人了，就算是他的伙伴们，也看不到他现在的样子。有着冰雾的掩护，他终于可以尽情出手了。风元素在它的调动下，宛如百川归海一般涌入，与冰元素相结合，带动着那不断凝聚成型的冰雪急速旋转，速度越来越快，化为一个巨大的漩涡。唐三一点都不着急，时间越长，向他和武兵记凝聚而来的冰元素与风元素就越多，以他现在的精神力，掌控这些元素毫无问题，只不过凝聚元素是需要时间的。而对手因为不了解他们的这种能力，肯定是要先观察再说，这就给了他们出手的机会。当9阶金钱豹终于忍耐不住冲入的时候，事实上已经来不及了。5名对手同时闪入暴风雪之中，唐三不用去看，也能在第一时间锁定他们的位置。才一进入暴风雪，金钱豹就例如用自己的利爪拍击出无数爪影，想要寻找敌人以发动攻击，同时也稳定住自己的身体。在他看来，史莱克城队最强的应该就是武兵记，最多不过就是8阶初期的实力，冰元素掌控确实是巧妙，但修为还没有达到9阶，这也是他敢于攻入的最重要的原因。可是，当他真正进入暴风雪之后，立刻就意识到自己错了。那急速旋转的狂风，竟吹球的他的身体很难稳定下来，以至于他必须不断地向外发出攻击，切割风元素，才能勉强稳定身体。豹妖一向都不是以身体强度见长的，其攻击速度虽然奇快无比，但也只能是勉强去尝试抵抗暴风雪。而就在这时，他已经听到了惨叫，来自同伴的惨叫。智商堪忧啊！唐三的嘴角微微上翘，这些妖怪的脑子都是怎么长的？估计不是太发达吧？给自己和大师兄这么长的时间来运转这样一个组合攻击，他们竟然还敢进来。虽然败亡的结局不会改变，但他们最好的应对措施应该是寻找角落躲藏。就算自己能够将暴风雪扩张到整个大斗兽场，毕竟范围太大了，在控制上肯定是会有瑕疵的。而现在自己所掌控的暴风雪正处于巅峰，无论是范围还是威能，都是如此。冰与风组合在一起，又有足够的时间准备，就算是9阶强者又如何？只是几秒钟的时间，金钱豹就感觉到自己的攻击有些抵挡不住对方这暴风雪的吹袭了。他再也顾不上攻击，迅速施展瞬移，就打算脱离战场，先回到外面再说。瞬移成功了。可是，瞬移之后的金钱豹却依旧在一片暴风雪之中。
狂风吹袭，那一片片雪花宛如利刃一般切割着他的身体。他必须全力攻击，才能勉强抵挡住暴风雪，不至于被卷入其中。下一瞬，一个庞然大物突然冲向他，他下意识地拍出利爪。惨叫声在耳边响起，那具身体已经瞬间被他的利爪撕裂，赫然是一头闪豹。同伴的血液瞬间染红了周围的暴风雪，但也只是一闪而过，甚至连血腥气息都没有留下。金钱豹终于有些慌了，他认准一个方向，连续施展瞬移，必须脱离这个范围，不能在这其中与他们缠斗。可是，当他想要离开的时候，唐三又怎么可能还放他离开呢？疯狂旋转的暴风雪早就让金钱豹失去了方向感。再加上受到一些精神力的诱导，并且运气在唐三一方，他根本就没有脱离的机会。观众能够看到的是，那急速旋转中的暴风雪在场地内开始移动起来，左右摇曳，不断地在大斗兽场内纵横晃动。5头豹妖组成的血色流光战队在其中根本不见踪影。这是什么样的能力？这显然不是一个普通的血脉天赋能力。冰雪与风的组合，还能够如此控制。此时，无论是那个嗜血魔猿还是大斗兽场的主持人，都是一脸呆滞，不明白这究竟是怎么回事。连续10几次闪烁，都没能脱离暴风雪的范围。金钱豹自身的血脉之力在冰雪和狂风中飞速地消耗着，他的眼神之中渐渐流露出了绝望。他万万没想到，对方竟会如此难缠，而这样的战斗方式更是闻所未闻。可是，在这个世界上没有后悔药，之前的对手在他面前根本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，而现在，同样的情况也出现在他身上，他甚至都找不到对方的破绽。到了这时候，他哪还会不明白对方的阵营中必定是拥有9阶强者的？很可能就是那个一直站在豹头男后面，擅长掌控风元素的家伙。可现在想什么都没用，这是血腥团战，对方是不可能放过他的。他的血脉之力消耗得越来越多，攻击力已经开始减弱。那一道道锋利的冰针，锋刃从他的皮毛表面划过，开始渐渐地切开皮肤的防御，将刺痛与寒冷带入他的体内。金钱豹在内心之中怒吼，下一刻，他身上骤然燃起火焰，刺目的金色光焰骤然爆发。那是金色的火焰，是黄金血脉燃烧的征兆。这让他一下就将自己的血脉之力提升到了极致，也瞬间令所有靠近他的冰元素与风元素全部消融。别让我在外面的世界找到你们！金钱豹的双眸之中充满了怨毒，下一瞬，那金色火焰骤然向内收缩，他整个身体也开始变得透明起来。想走吗？可惜，你走不了。就在这时，冰冷的声音在金钱豹耳边响起。下一瞬，金钱豹就看到了一道身影，以及一双闪烁着紫金色光芒的眼眸。紫金色光芒电射而来，几乎是瞬间冲入金钱豹的眼眸。他的精神之海几乎是被对方洞穿了一般，剧痛瞬间令他无法再控制住自己的血脉之力。那燃烧着的金色火焰瞬间溃散，下一瞬，他的身前就已经多了一人。
一只大手直接拍击在了他的头上，巨大的吸力瞬间奔涌而来，疯狂地吸射着他，此时提升到巅峰，甚至还在燃烧着的黄金血脉之力。豹妖的精神力本就不强，面对以9阶巅峰精神力全力以赴发动的紫极魔瞳，他的精神之海都险些被震碎。